最近新上映的电视剧特别的多，特别是沙海、云溪船、魅者无疆，这些剧都有着很多特殊的剧情发展，总是会有一些特殊的感觉。但是有些剧情给我们的感觉也是会不一样的，当然里面的明星给我们的带给我们的演技也是很高的。虽然这些新剧中的演员都是一些新演员，但是这些人还是给我们带来了比当红明星给我们的惊喜还要多，所以你可不要小看了他们。就像《云溪船》这部新剧，它播出后也是受到了很多人的喜欢。当然这部剧是由我们四千年的姑娘鞠婧祎，男主是一直被吐槽的张哲瀚，不过在这部剧中两个人的表现都是非常的厉害。这部剧我们很多人都看过了吧，看完之后就直接对男主和女主给完全圈粉了吧，这下可是忘不掉这小明星的厉害了吧。这部剧是根据小说改成电视剧的，很多人都看过这部剧的小说，所以对他的印象也可以说是非常的深刻了，也是迎来了一大群的原著粉们的观看。很多人以为他们两个人不能够演好这部剧，但是结果却不是这样的，两个人带给我们的惊喜还是可以的。这部剧是根据主角的相爱相杀而展开的故事，故事的女主角是一位擅长用毒的小神医，机缘巧合下拿到了母亲的手镯，然后打开了一片能够让医术展开和解开自己脸上毒的属于自己的小天地，和男主角的心系天下。但是遇到女主角后有了温暖，并有了没有她就是没了天下的，这样的故事也是环环两扣，而在结局也是有着令人疑惑的事情，都是特别的想知道那个粉丝衣服的少女是谁，为什么要救七少，还把主角的手镯给拿走了呢？最后他们抱在一起的时候，为什么女主的表情看起来不自然呢？下面我们就再说说吧。在两个人成亲的第二天，因为云溪要救男主，所以就去找七少去自己的新头绪，是为了救自己相公。在离开的时候说那一句会回来，那也就是在最后的出现作为铺垫。在七少不愿意娶之后，就自己吞了毒药，自己刺向自己，所以没有办法，七少只好完成他的心愿，然后成功的救下了男主，后来成功的打败了敌军，七少却自己走了，但是毒蛊发作了晕倒在的，就出现了一个粉丝衣服的少女给了七少一颗药，又把云溪的手镯给带走。其实我们都猜测这是云溪的小毒手，这也是最有可能的一件事，其他的人都是有些不太可能的，所以就是小毒手。但是这部剧也没有详写的玄幻，所以也是有可能不是他换成人形的，所以还有一个可能就是女主的同门姐妹，所以才会给七少一颗解毒的药就走了，这也是有可能暗示着第二部的存在。而云溪活过来之后表情不自然是因为失忆了，而手镯并没有在云溪受伤，所以那名女子也就是说没有来救云溪。